Hello， 大家好，我是蜜子鸡，今天带大家来打卡一家兔火锅，开了20多年的老店，而且是现点现杀。他们家其实不光是卖兔子，还有卖什么虎纹蛙、趴泥鳅、育儿鸡。吃原汤吗？原汤，拉点儿。就直接不用烧，不用开火，就直接吃了吗？哎，好嘞。哦，哇，你们在楼下有点大。哎，原汤。对，难吃。头一次这么大的漏勺，哎，先来把这个碟搞匀，它里面有那个花生碎，哇，里面也已经有一些蔬菜了，什么鱼儿啊这些。这个兔子真的是现宰现杀的，你们看见这个兔头了吗？其实很多兔火锅店啊是不会把兔头给你放在里面的，一不一定是现宰现杀的，二兔头单独卖也能卖钱。吃兔兔了。哇，不骚不散，肉质软嫩又入味，而且这个原汤吃起来真的不白了，麻辣味足足的，够够的。外地来旅行的朋友们哈，你的肠胃允许，我建议你吃育儿鸡、兔火锅、美蛙鱼头啥的，吃原汤打原汤碟哈。来，再近距离看一下这个兔肉，哇哇哇，真是没有一只兔兔能跑出四川。火锅就真的是很香很好吃，你在捞它的同时，它那个锅底的香味扑鼻而来。哇哦，这么大一块，吃的是兔肉哟，不是鸡肉。嗯，兔肝真的是现宰现杀的啊，这个不骗人，是我今天亲眼看到的。因为我刚才进来了之后，我看见那只火兔子在秤上，哇哦，冒着仙气的火锅兔，嗯，好了，我来给大家分阶级了。成都旅游入门级吃的就是火锅串串，中级吃的就是甜不辣铁板烧、冒脑花和各种冒菜。经常来的啊，就是高级。那铁定是尝过兔火锅的，也是铁定喜欢吃冒脑花、冒肥肠节子啊、冒药片之类的，然后经常也是吃私房的、苍蝇馆的、川菜馆。哦，好吃的这一家，就辣味也辣起来了，香味也香起来了。我在线对全国各地的朋友啊做一下调查。第一，你们吃兔肉吗？第二，你们喜欢吃什么兔肉？因为在四川这边，不光是有兔火锅，还有兔子的江湖菜，还有冷吃兔，还有手撕烤兔。相对于蛙、泥鳅跟鸡比起来，兔子是最便宜的啊，兔子30块钱一斤。但外地的朋友，如果你们当地不吃兔或怎么样，你也不要去。就是吃野生兔啊什么的，不要，拒绝一切非法渠道野生食材。嗯，好吃，真的非常入味，主要是这个兔肉裹满这个料，哇，在一吸溜。
我在成都也吃过不下20家土火锅，我觉得这家在 top 3的。我觉得火锅醋啊就要吃这种味儿的，就它没有牛油，现在市面上也有那种牛油火锅醋啊，我觉得那种味儿呢就太重口了。我觉得火锅醋啊育儿鸡这种就还是要吃这种，也不知道它是什么味儿，就是很香，香料红油味儿吧叫它。兔头吃了这个夏侯骨之后不要丢掉，我跟你说兔头里面这些缝缝的肉用这个尖尖刨出来吃就可以吃得干干净净。完美，哇，他们家育儿的分量真的好足，他用了泡姜泡海椒的，虽然吃起来不是泡椒鸡杂的那个风味，但真的多层，好好吃，味道就好吃到又想喝一口汤了。东门的朋友们啊，这一家可以冲了，可以冲了，真的好吃。哇，这免费的育儿真的啊太享受了，我去拿点蔬菜。哇哦，你看免费的蔬菜，什么粉条啊、豆芽、木耳，而且是我喜欢吃的那种脆黑木耳，啥啥的都有，太开心了！免费的，不要钱的。山兔味儿，没得说。就吃到现在大口大口吃也没有觉得很辣，但就是香，很醇香，这个味儿我记住了，这个味儿我记住了。哇，还有你看这个葱用的是这么大一个葱来调味儿，你说它能不好吃吗？兄弟们，在这附近的姐妹们，吃过这一家姐妹们，你就告诉我好不好吃，它好不好吃，我觉得好好吃，虽然不是我格局小哈，我就觉得它好好吃。我原汤碟已经吃干了，我需要再来一点汤，如果你不能吃辣就撇了撇了料哈，再来一勺油，把这些煮进去吧。这个冒菜顶天了，哇，吃到后面还有那个香味更突出了，层次感更多了，现在麻味又出来了，真好吃，尤其是吃蔬菜真的绝了。哇，太入味了，太好吃了，我要连续打卡一个星期了这样的店，啊，真的好好吃啊。最好吃的它里面的这个酸菜泡酸菜很下饭，超下饭，贼下饭，这就是风味，这就是风味。而且兔火锅整体吃下来要比火锅便宜很多，人均要便宜很多。兔火锅人均在30到50，人越多吃兔火锅越便宜。哇，我的火锅粉来喽！糟了糟了，上头了上头了。呜呼，馋哭了的镜头又来了。哎，我有一个朋友去贵州了，我的天，贵州真的太多好吃的了，什么虾酸啊，贵州的虾酸火锅，我之前吃的时候没有觉得它多么的好吃，但我
离开了之后，我回来之后，我就再也没有吃到过这么下饭的火锅，虾酸牛肉火锅。啊，火锅就是真的，蔬菜随便吃随便煮啊，不会辣不会辣，越吃越香，越吃越有味儿。我太喜欢火锅里面的脆木耳、黑木耳了。真的不懂，到底是什么香料让这个火锅这么的香，香而不辣，辣而不燥，麻而不苦，就越吃越香。啊，绝了！好想来一碗蛋炒饭，有点上头，不好意思啊。吃到最后你会有点麻，会有点麻，但麻的也是相当的香哈。在附近的啊，一定要给我来打卡哈，一定要来吃。我想让你们跟我一样的快乐，我想让你们跟我吃到同样的美味。你醒醒吧，你在干嘛？这家蜜子君认证的成华区宝藏店火锅之一。我认证的成华区的宝藏火锅店有哪些呢？来跟我一起记下笔记哈。上元火锅、鹏鹏火锅、鸡哥火锅，其他的还没有去打卡。他们的泡菜是这个宝宝呗，他们的泡菜顺点顺吃，巨酸咸，但是下饭吃贼香贼好吃。最后的这点蘸碟里的酱，把这个芋儿给它多撒，吸了料这个吃，芋儿泥火锅味儿，太快乐了。好啦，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真的真的，在附近的朋友，你有时间来试一下这一家，来打卡一下这一家兔火锅或者其他的火锅都可以。我会觉得真的性价比啊，各方面味道都是不错的，真的是不愧是20年老店的味道，好吧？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蜜子君 Maris MIS， 大家一定要多多评论的，我会在上面积极回复大家的。就每一次我视频发了之后，都会有人说刷那个什么假声大王。我视频加速不是 N 年前都开始吗？现在那个加速的倍率稍微再降了一点点，因为我自己的原音真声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就是听久了之后容易抓口水。我从小到大说话就是有一点这种拖拉的感觉，就是声音反而不是那种夹子音啊，也不是萝莉音，所以呢需要加快一点点去优化它，好吧？这不懂了，为什么每期都会来刷一个假声大王，都已经持续1年多了啊，每一次都有这一条弹幕，这很奇怪。